种症状小心是肺癌。肺癌早期并没有明显的症状，60%的肺癌确诊时候已经是晚期。身体如果出现这8个症状，真的要警惕了。记得先点赞、订阅、分享给你身边的人。第一个就是持续的咳嗽，而且咳痰还带血丝。多数肺癌患者会有咳嗽的症状，但是如果咳嗽超过3周，就要赶紧就医检查。第二个呢是呼吸困难、呼吸急促。第三个是重复性的呼吸道感染，反复生病都跟肺部相关，可能就是肺癌的早期迹象。第四个，如果在短时间内不明原因的体重减轻、食欲不振，就要特别注意了。第5个呢，持续性的疲劳，感觉很累，只想睡觉，休息之后呢也不能缓解。那第6个就是声音嘶哑，连续几周呢也不好。第7个是胸痛或胸闷，尤其在深呼吸或者是咳嗽时很明显。